竹山高中羽球队今年度参与全中运表现亮眼，除了有蔡成汉在高男单打夺得铜牌佳绩，团体组更是荣获亚军殊荣，创下成军以来羽县内参与全中运的成绩新纪录。我们很高兴，我们今年我们竹山高中羽球队参与全中运的羽球比赛获得团体亚军，那这是我们突破我们历年来的最佳纪录了，那也是我们南投县参加全中运羽球高中组也是最好的成绩。那尤其我们蔡成汉同学他去年升甲组之后，他也参加了这个全中运的前八强个人组的比赛，也获得了铜牌。那未来也希望我们的所有选手能够更上一层楼，在未来的所有的比赛都能够创造更好的成绩。为了犒赏并表扬竹高羽球队的好成绩，日前也专程办理庆功宴。县体育会荣誉理事长、副议长潘一全、理事长罗于新也到场恭喜这些球员。竹山高中这次也在讲全中运我们羽球也在讲比咱的全中运得到真好的迄一个成绩摕到第二名，也在讲嘛是咱南投县羽球有史以来上好一个成绩羽球是咱。亚洲地区呢，所有选手在发到自世界各国吼，我都跟人比拼的，一个运动项目吼，体育会嘛继续的吼，来发到咱国政府呢，跟咱议会呢，继续来对咱羽球吼，继续过来投入较侪经费，希望发到。在亚奥运拿到金牌。县体育会副理事长仙远参梦也相当开心，竹高羽球队能够斩获佳绩，并希望透过体育会的持续努力下，县内选手参与各项赛事都能够屡创佳绩。竹山高中的羽球一直以来在我们全国都是相当有高知名度的一个成绩，我们虽然资源有限，但是学生的学习是无限大，他们非常的用心也非常的努力，其实我们教练都非常的用心在指导的情况下呢，也打出了非常卓越的成绩。那我们也非常的恭喜我们的蔡成汉同学呢，他也打出了全国的铜牌奖，可以说是我们竹山镇的骄傲。那我们也希望说我们在体育会的重视之下，我们各项的运动活动运动赛事都能够成绩都越来越卓越。议长何胜峰恭喜竹高的孩子们参与赛事能有这么亮眼的成绩表现，也期许在他们的不断努力下，日后能为南投县争取更好的荣耀。记者卢玉凯，竹山采访报道。